竞技体育全新的意义。从人工智能获得启发，智力运动还有很多提升的空间和可能性。中国正在成为世界智力运动的能量之源，促进智力运动发展，增进世界文化交流。五月，世界棋牌大师巅峰对决汇聚中国衡水。我是衡水人，我在我的家乡辽宁关注国际智力运动联盟世界大师锦标赛。